好，下面我们来讲这个难点了啊，金融工具的减值。那么第一个，金融工具减值的概述，我要先说一个问题啊。以前老准则叫金融资产减值，那么现在为什么改成金融工具减值呢？你们考虑过这问题吗？那我得告诉大家了，实际上是因为金融工具减值它的范围扩大了，因为现在我们讲资产有可能要提减值，对吧？那么除了资产之外的其他内容也可能提减值了，所以除了金融资产以外的其他的工具，比如说贷款承诺要考虑提减值了啊。比如说我银行那么我和企业签订一个协议，那么授信额度1个亿，那么这钱贷出去了，还没贷出去呢，但一旦贷出去了，这钱就有可能收不回来，有可能形成坏账，对吧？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考虑提减值吗？老准则不提，新准则就要提了。为什么呢？因为新准则现在用的方法的名称叫预期信用损失法，知道了吧？所以先来看定义啊。所以新准则对金融工具减值规定通常称之为这个方法叫预期信用损失法。那么该方法和过去的根据实际已发生的减值损失确认的减值准方法有着根本性不同。那么在预期信用损失法下，减值准备的计提不是以减值实际发生为前提，我真的减值我才提减值，那没有减值不提减值，不是这么回事不是以减值实际发生为前提，而是以未来可能的违约事件造成的损失的期望值来计量当前应当确认的减值准备。所以是预期是预期。好，我原讲课用过最典型例子，还用哪例子我就想还用哪例子咱们身边的事情共享单车，我一直强调共享单车。那么共享单车大家都接触过一般大型的城市一些城市基本上都有共享单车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听着原来最早小黄车，大家可能知道小黄车。那么小黄车我在这里存了99块钱，这钱回不来了，对吧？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注意在老准则和新准则情况下都要提减值吗？都要提减值。老准则要提，因为老准则是以什么实际发生减值损失为基础来确定的。那么新准则你既然已经发生减值，更要提减值了，对吧？所以这是共同点，但我现在讲不同点在什么地方。那么我再接着说另外一个共享单车，那么什么呢？比如说这个美团下面的共享单车摩拜，对吧？那么还有其他的共享单车，现在我们这个北京市这个街面上常用的是2个最常用的我一般用2个，那么一个就是摩拜的就是美团那个那么还有一个呢叫青桔好，那么现在我假定就是美团那么就这个共享单车我也往里存点钱，我往里存钱的真正目的是为了什么？为了每次骑行方便直接就是什么？直接从我的钱里扣了，对吧？好，我也存了，假定我存100块钱，存了100块钱，我的分录是借，我假定我借其他银行贷银行存款，没问题吧？好了，那么在老准则情况下老准则是根据过去规定实际发生减值损失才提减值，对吧？那么现在的美团财务状好着呢，没有任何迹象表明它要破产，财务状好着，在这种情况下，在老准则情况提吗？它不提。那么在新准则情况下提吗？就有可能提。为什么呢？因为它用的是预期信用损失法。预期，也就是说，这个减值准备计提，它不是以减值实际发生为前提，而是以未来我存了100块钱，假定未来几年内可能违约这违约事件造成的损失的期望值来进行计量，也要考虑未来财务上真的会出现问题吗？有可能那么用这种方法来进行计量，所以区别在这儿好，下面来看具体定义。一，
逾期信用损失的定义。逾期信用损失是指以发生违约的风险为权重的金融工具信用损失的一个加权平均值。这句话是完完全全翻译过来的内容。好，下面解释这句话什么意思啊？往下看下面内容解释啊。那么这里所讲的发生违约的风险，违约的风险指什么？风险可以理解为发生违约的概率啊，概率5%、10%、20%、30%，对吧？所以这里面的违约风险说白了就是概率。好，那么这里的信用损失是什么？信用损失指的是企业按照原实际利率折现的，根据合同应收取的所有的合同现金流和预期收取的现金流之间的差，那个差就要注意那个差，那么要干什么呢？要折现折完现后的金额叫什么？叫信用损失。折完现后的金额叫信用损失，对吧？那么是很好理解吧？这一点和原来其实差不多。所以那么应收的和预期能收的二者之间的差，这个差实际就是短缺，这个短缺折完现以后叫做信用损失，没有预期俩字啊，那么叫信用损失。那么由于预期信用损失考虑付款的金额和时间分布，因此那么即使企业预计未来能够全额收回，那么假定你只要超过了合同期限，我们在这儿都可以认为产生了信用损失了啊。所以这里面所讲的信用损失道理很简单。那么预期信用损失再多俩字什么意思啊？多俩字就是要经过概率加权，叫概率加权了。凡是没有经过概率加权的叫信用损失，那么信用损失经过概率加权的，那么叫做预期信用损失，就这么一个区别啊。好，下面看例题。20年考题，按照企业会计准则规定，那么企业金融资产预期信用损失的方法是指什么？预期信用损失的方法啊，那来吧。A. 金融资产预计未来现金流量与其账面价值之间的差额，不是这差吧？不是这差吧？不是这差，应收和预计未来能收到的，对吧？所以 A 肯定不是了，对吧？那么第二个也不是啊，又出现账面价值了，跟账面价没关系啊。金融资产公允减处置费用这词儿不是啊，这不是这词儿啊。这个词儿说什么呢？说的是第8号准则内容啊，所以排除法只能 D 了。所以应收取的合同现金流量与预期能够收到的现金流量之间差额的现值啊，现值。那么这个现值这题出的也不准确，严格来讲，这个现值没有经过概率加权，应该称之为什么？称之为信用损失。经过概率加权的才能称之为预期信用损失。所以这一点特别注意一下，为什么呢？因为我听过财政官员讲课，财政官员在讲课的特别强调过这个问题，凡是没有经过概率加权的都称之为信用损失，那么经过概率加权的才称之为预期信用损失，就这么点差别啊。好，所以答案选择 D 啊。再接着看第二，适用于22号准则规定的金融工具减值有哪些？来看一下啊。好，那么来看一下适用22号准则规定的啊。那么第一个，债权投资没问题，应收款项，这个应收款项包含内容多了，什么应收账款、应收票据等等啊，还有其他债权投资、租赁应收款、合同资产。好，到这为止都是资产啊，强调内容是这个合同资产本身来讲，它不属于金融资产，所以为什么改成金融工具呢？它不叫金融资产呢？那么它在这我顺便也说一下，本身合同资产它不属于金融资产，它属于收入准则规范内容，但它的确认和计量是按22号准则规定的啊。还有一个租赁应收，租赁应收呢本身来讲遵循租赁准则，但它的减值啊是遵循22号准则的啊。到这为止都叫什么？都叫做资产。往后接着走两个，那么企业做出贷款承诺还有财务担保合同，这两个内容本身来讲根本就不属于资产，
那么比如说贷款承诺，我钱贷出去还没贷出去，可能就要考虑减值。为什么呢？逾期逾期。比如说我跟企业签订一个协议，那么授信额度1个亿，这1个亿一旦贷出去，有可能收不回来。所以逾期信用损失法下，那么考虑提减值吗？也要考虑提减值，包括那财务担保合同一样啊。第三个重点在这儿了，金融工具减值3阶段法。这个3阶段法实际准则讲解中的，你看准则原文没有3阶段法的概念，没有3阶段法概念。所以我记得财政官员在讲课的时候，他说准则中没有3阶段法，所以我们在为了使实务中好操作，为了使实务中能便运用，所以在准则讲解中弄出3阶段法是这么个意思啊。来看一下，除购买和原生时已发生信用减值的金融资产以及应收款项、合同资产、租赁应收款外，且应该在每个资产负债表日评估相关金融工具信用风险自初始确认后是否显著增加，并且按照信用风险自初始确认以后已经显著增加或没有增加的情形，分别计量损失准备，那么确认预期信用损失及其变动金额。所以这里除了购买原生的已发生信用减值金融资产那么这些外，那么在这里头我们都要考虑什么？都要考虑。好，那么用3阶段法好了，下面我要说一个问题了说这个问题，就这一段话你真理解了吗？真没有理解那比如说个特别简单例子，咱们就说应收账款，这应收账款是用3阶段法吗？是3阶段法吗？不是，不是注意不是合同资产是吗？可能是，可能不是，但它排除在外了。所以我后面会讲的什么情况用3阶段法，什么情况用简易处理方法再来看，具体而言，对购买或原生时没有发生信用减值的金融工具（括号始终按照整个存续期的预期信用损失变动确认损失准备外那个括号，这个括号顺便说一下，这括号指的是简易方法或简化方法那个除外那么且应该怎么办？都应该采用3阶段法3阶段法，也叫3阶段模型好，下面我们来讲这个3阶段好，3阶段模型，第一阶段，信用风险自初始确认后未显著增加，没有显著增加，包括首次取得的金融资产或者其后期期间信用风险没有发生显著上升的情况下，那么按照第一阶段来处理。第一阶段的信用损失准备怎么算的？那么且应当按照未来12个月的预期的信用损失来计量损失准备。什么是未来12个月？后面再讲，马上后面就讲不要狭义理解，就12个月内的损失，不是的这个12月不是就12月损失不是那么回事是未来12个月的预期信用损失计量损失准备，先记住12个月就可以了好了，那么提完减值后利息收入怎么算？用账面余额。什么叫账面余额？前面说过了吧？是指没有扣除减值准备之前的金额叫账面余额，乘实际利率，这叫做第一阶段。第二阶段，信用风险自初始确认后已经显著增加了，但尚未发生信用损失，到边缘了但是还没有真的发生损失，出现苗头了。那么在这种情况，金额怎么算？那么且应当按照该工具整个存续期的预期信用损失计量损失准备。比如我剩余期限我这么说吧，这个整个存续期指的剩余的期限剩余期限，比如说我剩3年，比如说我剩2年比如剩8年，剩10年都可以，剩余的期限之内。所以整个的存续期也就是说我买了后还剩下，比如剩3年，剩下3年或剩8年，这个8年整个存续期的预期信用损失计量损失准备
明白了吗？好，好，那么这个时候提减值了也提减值了，提完减值后，利收怎么算？仍然有账面余额（括号还是没有扣除减值准备之前的账面余额乘实际率）。为什么这两种情况叫预期信用损失？真的减值了吗？真的没有减值。真的减值了？真的没有减值。所以虽然提了减值了，所以他算利息收入的时候，一定注意用账面余额，即没有扣除准备之前的金额。第三阶段呢，初始确认后发生了信用减值了，存在已发生信用减值的证据了啊。那么这个时候金额怎么算？仍然是按照什么呢？仍然是按照该工具整个存续期的预期信用损失，也是整个减，所以同上。那么提完减值提了，提完减之后，那么这个怎么算实际利收入？那么记住，用摊余成本乘实际利率。这个摊余成本，什么叫摊余成本？是账面余额扣掉已计提减准备了，这是要真扣了，乘实际利率。好，这是三阶段法。除此以外，还有一个简化的处理。简化处理方法按照整个存续期，来计算，按照整个存续期啊。好，那么账面余额乘实际利率，这个算利收入有的话，那么算；没有，一般没有啊。好，这叫三阶段法啊。所以再回顾一下，三阶段法当中，第一阶段和第二阶段真的减值，真的没减值。第一个根本就没有显著增加，信用风险没有显著增加。第二，增加，但没有到那个什么份上，还没有到减值这个份上，对吧？因此金额计量上面这个按12个月的按照未来12个月的，那么这个按整个存续期，再说一遍是指什么？剩余的期限好。那么共同特点，利息收入计算是用什么？没有扣除减值准备前的那个账面余额乘实际利率。好，那么第三阶段，真的减值了那么真的减值了计算方法仍然整个存续期。那么这是用摊余成本，这个摊余成本是扣掉了准备后的那个金额乘实际利率好，下面来看一下，对于其他债权投资上述的账面余额不包括公允价值变动明细科目。好，这是一个账面余额，因为你要算实际利率嘛，算实际利率法嘛，对吧？所以你要算实际利收入，实际利收入是用什么？是用账面余额乘实际利率，所以不包括公允价值变动好，上述三阶段法的划分适用于购买和原生时根本就没有发生信用减值的金融工具。那么对于购买或原生时已发生信用减值的金融资产，那么且应当仅将初始确认后，整个存续期内的预期信用损失的变动确认为减值准备也要损失准备，然后按照摊余成本乘实际利率。那么这个摊余成本是经过调整了，乘实际利率，这个实际率也调整了。为什么调整？是经信用调整后的实际利率。那么这也调整了，为什么调整了？本身原生就已经减值了，原生的就减值，购买时已经发生信用减值，对吧？在这种情况下，那么遵循谨慎性要求的话，你就不能确认过高的利益收入。所以摊余成本调整过了，然后呢，经过什么信用调整，实际率也降低了，摊余成本也降低了，小销的成小销的，你的利益收入还是小销的，就这意思高频提问，什么是经信用调整的实际利率？很多人老问这个问题。这个内容我顺便说一下，考试时这个利率是已知的利率是已知的解答：经信用调整实际利率是指在考虑了资产的信用风险、预期损受对实际利率进行调整。那么这种调整通常会导致利率肯定要降低，因为资产的信用风险导致其账面价值降低了，从而影响回报率了。所以经信用调整的实际利率是指购入或原生的已发生信用减值的金融资产，在
预计存续期估计未来现金流量折现的这个金融的摊余成本这个利率了。这就是我们说的经调整后的，经信用调整后的啊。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对信用风险显著增加的评估。所以这里怎么判断这个显著增加呢？一般原则，其应当在资产负债表日评估金融工具信用风险自初始确认后是否显著增加。所以今天我买了，今天什么日子？今天是2025年1月1号，我买了。从这一天开始，从初始确认这天开始，我就要判断是否显著增加。那么这里的信用风险仍然指的是违约的概率。判断标准，我这块写最简化了啊。那么且应当通过比较金融工具在初始确认时所确定的预计的存续期的违约的概率和该工具在资产负债表日所确定的预计的存续期内的违约的概率，来判断信用风险是否显著增加。比如说我在初始确认时那么当时我确定的这个违约概率假定是 0.5%， 到了年末的时候，资产负债表日的时候，那么整个存续期的预期信用损失违约概率假定是 0.6%， 根本就没有显著增加，还是 0.5%。没有显或 0.4 都可以，没有显著增加，这叫没有显著增加，对吧？好，第二，评估信用风险变化所考虑的因素，在确定金融工具的信用风险水平时，那么且应当考虑以合理的成本即可获得的可能影响金融工具信用风险的合理且有依据的信息。那么这一块内容说大白话，你的合理成本就是无需付出不必要的额外的成本和努力，轻而易举的，咱说大白话，轻而易举的，那么这个资料我就可以获得不会说就为了获得这个信息我玩了命的不惜代价的去要找这些资料去那么这种情况就不值当的了。所以这个合理成本是无需付出不必要的额外成本和努力就可以得到那么这些信息，那么来评估你的信用风险是否显著增加。所以关键词在这儿无需付出不必要的。第三，预期和信用风险显著增加，这里两个术语，一个预期过期了还有信用风险显著增加。那么金融资产发生逾期了、过期了是指交易对手未按合同规定的时间那么支付约定的款项，那么既包括本金不能按时足额的支付，也包括什么利息不能按期足额支付，既包括本又包括利息。那么这种情况要考虑什么？逾期。好，我们来看，那么逾期是金融工具信用风险显著增加常见的结果，这没问题吧？逾期了嘛，对吧？本来应该是12月31号，我应该收到利息，但是过了这个点还没收到了过了比如过了1天了，过2天，过1个星期，过2星期，过1个月了，过1年了这些逾期了吗？是逾期了吗？所以逾期是金融工具信用风险显著增加常见结果，因此逾期可以被作为信用风险显著增加的标志，这也没问题。但是得有个前提，那么信用风险显著增加，如果你要作为逾期的主要原因，通常是先于逾期发生，一定要先于逾期发生。那么且只有在难以获得前瞻性信息，从而无法在逾期发生之前确定信用风险显著增加情况下，才能以逾期发生来确定信用风险增加。换言之，且应尽可能在逾期发生之前来确定信用风险显著增加一定要知道这个内容。所以说为什么呢？道理很简单，我们前面有什么法还记得吧？这个词儿知道，逾期信用损失法，这个逾期是这个月这个逾期这个逾期，这个逾期这个逾期，两码事是逾期信用损失法，你知道吗？
所以在这里头一定要考虑，如果你有前瞻性的如果企业以合理成本既可以获得合理的有依据前瞻性信息的情况下，那么且确定信用风险是否显著增加的时候，不得仅依赖预期的信息了。你有前瞻性信息，用前瞻性信息好，这一点注意。那么无论企业采用何种方式评估信用风险是否显著增加，你给个指标吧，那么如果合同付款期超过30天看见了吗？给一个含30日，我超过1天，超过2天，超过30天，超过6天，那么现在明确告诉你30天，含30天，通常可以推定金融资产的信用风险显著增加了，除非企业可以以合理成本即可获得合理的且有依据的信息证明，即使超过30天也没有发生显著增加，你必须拿出确凿证据。比如说，如果未能及时付款，由于管理上的疏忽，而并非借款人本身的财务困难所致，那么这种情况下，一般来讲，那么我们可以认定。比如说，举个特别简单的例子，个人贷款，你个人贷款，比如说我每月1号还款，我1号真忘了，我2号还的，那么这种情况下，我认为就没有显著增加，是这意思吧？好，接着看，那么且通常应当在金融公寓逾期前来确认整个存续期的预期信用损失。那么如果企业在逾期超过30日之前可以确定信用风险显著增加了，那么不得适用上述推定，你就不能用预期那词儿了。所以且确定信用风险显著增加时点应当早于发生减值的时点，所以这才符合那俩字儿，预期信用损失法应有的这个概念了好，这是第3、第4，逾期和违约，这又一个词儿，还是这个逾期和违约再看，那么且在确定信用风险时所采用的违约的定义，那么和企业内部基于信用风险管理目标而采用的这个违约定义应该保持一致，这不用管它了，并且要注意，在必要的时候还应该考虑其他定性指标，比如借款合同对债务人财务指标做出限制性条款等等好，那么实务中一些企业以逾期达到一定天数作为违约的标准，那么且可以根据所处的环境、债务工具特点对构成违约的逾期天数做出定义。那么准则中在这告诉我们的是多少？90天。所以一项金融工具如果逾期超过90天了，则可以推定该金融工具已经发生了违约了，除非你有证据证明那么没有，那是另外一回事了所以这里前面有一个30天，这一个90天一个90天所以来看一下那么第一个看好了，那么逾期天数是0天到30天这为止说明什么？信用风险显著增加了，看到了吗？那么超过90天了超过到90天这个位置超过90天了那么这叫违约了看见了吗？所以说一般来讲30天是一个坎儿，那么90天一个坎儿。好了，那么如果说在这儿超过30天了那么在这里头一般来讲到这儿，从这儿到这儿一般叫信用风险显著增加了然后呢在这往后走那么再往后走的话，那么就是什么？超过90天了，那么就是我们所讲违约了。所以往前看一下，我再往前看这句话所以说超过90天含90天的情况下，那么就违约了从这儿往后走那么从这儿往后走，信用风险显著增加，那么一个图第二，特殊情形，出于简化处理，兼顾现实实务的考虑为什么现实实务考虑？因为以前我们国家除了银行以外的其他企业，那么计提这个金融资产，当时金融资产体检的时候，大多都是用的什么
余额百分比法、账龄分析法。所以历史遗留问题，那么在这仍然要兼顾啊。那么我们国家习惯做法，所以这里有一个兼顾实务的考虑。准则还规定2种特殊情形，在2种情况下，企业不需要对金融工具初始确认时的信用风险与资产负债表日信用风险进行比较分析啊。也就是说，在这儿可以不采用3阶段法，直接采用简化的处理方法。一、较低信用风险，那么如果企业确定金融工具违约的风险较低，借款人在短期内履行其支付合同现金流量义务能力很强，并且即使较长时间内经济形势经营环境存在不利变化，也不会降低借款人履行其支付合同现金流量的义务的能力，那么该金融工具你就可以被视为较低的信用风险。比如说，在具有较高信用评级的商业银行的定期存款，这个定期存款一般来讲可以被视为具有较低的信用风险。这可以吧？可以的。那比如说我在4大国有商业银行的定期存款，一般来讲我们都可以认为是具有较低的信用风险。好，一了解，重点是二，我希望大家掌握我希望你们得给我背背了这块出过题吗？已经出过了。好，采用简易的处理法，企业对此没有选择权。换句话来讲，你不能用3阶段法，你只能用这个简化的处理方法或简易处理法。好，那么这里说的是2件事，前条件是不含重大融资成分的应收款项，比如应收账款、应收票据等等，还有合同资产，这2个内容，那么只能采用简化方法。简化方法是什么？始终按照整个存续期的预期信用损失的金额计量其损失准备，你没有选择权，只能用简易处理方法。这是第一，背下了第二个，可以采用3阶段法，也可以采用简化，随便你既可以用3阶段，也可以用简化，也叫简易那么指的是包含重大融资成本，上面不包含上面这个是不含的，这是包含的，包含重大融资成分的3个内容。那么一个是应收款项，第二合同资产，第三个租赁应收款，这3个内容那么你在这可以做出政策选择，要不然你用简易方法，要不然你也可以用3阶段法，随你便背，这得背了好，第三，除了上述收入准则、租赁准则规定的应收款项、合同资产外，那么其他的金融资产你不能采用简化方法，比如说债权投资那么银行的贷款等等，你只能用3阶段法这是3。第四，且以预期信用损失为基础，对于计入其他应收款，这是一个；还有向其他企业提供的委托贷款，第2个财务担保合同，这是第3个或者是集团内关联方之间提供资金借贷等进行减值处理时，那么且应当怎么处理？只能用3阶段法吗？其发生的信用损失，你必须要干什么？用3阶段法来进行处理。对不同阶段的预期信用损失采用相应的快处理，你在这不能采用简化处理方法。所以一个其他应收款，一个委托贷款，一个财务担保，那么还有就是集团公司内关联企业拆借资金这个内容，拆借资金那么这些内容只能用3阶段法了好，下面我们来看一道2年的多项选择，就考过一次来看一下，不考虑其他因素，下列关于金融资产减值快处理表述中正确的是 A， 按照收入准则确定的包含
重大融资成分的合同资产，你可以做出什么选择？可以选择按照整个存续期的预期信用损失金额计量其损失准备，这话对吗？你可以选择吗？可以选择，这话对吗？对的。你要不用三阶段法，要不用简易，它这块用的简易啊，这块用的是简易啊，整个存续期的预期信用损失用的简易。所以 A 对了。 B 且对支付的保证金形成的其他应收款，这个其他应收款你也可以选择始终按照整个存续预期信用损失计量吗？不可以了，这个没得选择，你只能用什么三阶段法，只能三阶段法，所以 B 错了。 C 那么租赁准则规范的租赁应收款可以选择，这可以选择吗？可以选择简易的，按照整个存续期的预期信用损失计量，可以吗？这个可以。那么 D 按照收入准则确认的不含，看好了，不含重大融资成分的应收票据，那么始终只能按照简易方，始终按照整个什么？整个存续期的预期信用损失计量损失准备金额，正确吗？正确。所以答案除了 B 以外，其他都正确，对吧？来看一下解释。那么这个解释所以除了 B 以外那么我们不看这个了，我们看后面的文字了所以除了 B 以外，所以对于收入准则所规定的不含重大融资成分的不含重大融资成分的应收款项合同资产你只能用简易方法，始终按照整个存续期内预期信用损失金额计量其损失准备那么这种叫什么方法？叫简易方法，有选择权没有选择权。除此之外，准则还允许做出会计政策选择，包括3个。那么前条件是重大融资成本的应收款、合同资产，还有租赁准则、租赁应收款，你可以做出政策选择，要不然用三阶段法，要不然用简易。好，但是要注意且以预期信用损失为基础，向其他企业提供委托贷款、财务担保合同，还有关联企业内部的提供资金、拆借资金的这种减值处理，你只能用三阶段法，应当将其发生的信用减值过程分为3阶段法，对不同阶段的预期信用损失采用相应的会计处理方法，你不得采用这一大堆话叫简易方法。所以 B 错。好，再总结吧。所以金融工具减值规定适用的这个方法第一个，金融工具减值来看一下，不含重大融资成分的应收账款没有选择权，你只能用什么简易法？只能是简易法。简易法的全称叫做始终按照整个存续期的预期信用损失计量。那么第二个，包含重大融资成分的应收款项，有政策选择权吗？有，你可以采用它，也可以采用它，随你便，俩都可以。再看，那么如果你购买和原生已发生信用减值损失的，那么这块只能是简易方法，只能简易方法了好，其他以摊余成本计量的，以公允价计量，且其变动计入其他综合收益的债权类的金融资产，只能是什么三阶段法，只能三阶段，比如债权投资、其他债权投资。好，那么再有贷款承诺和财务担保，那么只能是什么？只能是三阶段法，只能三阶段法还有委托贷款还有其他应收款、长期应收款这类的只能是三阶段法，不得采用简易方法这是一个。第二，收入准则规范的下列资产不含重大融资成本的合同资产，那么没有选择权，只能用简易。那么如果包含重大融资成分的合同资产，你可以选择，要不然用的一般方法三阶段法，要不然用简易。那么这个可以做出政策选，都可以。第三，租赁准则规范的资产，那么应收租赁款，那么可以做出政策选择吗？可以，你可以用三阶段法，也可以用简易，都可以。这是第二个大问题。第三，预期信用损失的计量，根据准则规定，预期信用损失是以违约概率为权重的。
那么金融工具现金流的一个缺口，这个缺口说白了就是，那么合同现金流预计能收到的和应收二者之间的差额，这个差额叫现金流缺口。这个现金流缺口，第一折线、折弯线还有概率加权，加权平均值指的概率加权。好，下面我们来讲一下不同金融工具预期信用损失的计量好，现在来看一下，第一个，对于金融资产信用损失为，这是说信用损失，没有说预期俩字不考虑概率加权了。那么信用损失为什么？下面两者差额的现值。第一，依照合同应收取的合同现金流量。那么第二个，预期能收到的，二者差，再折个线就可以了。好，第二个，那么对于购买和原生时就没有发生信用减值，但是在后续资产负债表日已发生信用减值的金融资产。好，那么且在计量其预期信用损失时，那么怎么算数直接按照金融资产账面余额与该金融资产按照原来的实际利率折现的预计未来现金流量现值折完线后之间的差额来作为它的减值损失。那么且可在计量预期信用损失运用简化方法吗？这个用简化方法就可以了好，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折现率。对于购买和原生已发生信用减值的金融资产，那么且应当在初始确认时要用什么实际率？一定要经信用调整后的实际率去折现去。第三，预期信用损失的概率加权属性。那么且对预期信用损失估计的时候是概率加权的一个结果，没有经过概率加权的，再说一遍，叫做信用损失。经过概率加权的才称之为预期信用损失。所以应当始终反映发生信用损失的可能性以及不发生信用损失的可能性，而不是仅仅对最坏或最好的情形做出个估计。所以这一块内容在15当中，那么这概率加权分几档，由企业自行决定自行决定，你这个分的细分的粗都可以。比如我分3档50%、30%、20%都可以对吧？第四，估计预期信用损失的期间。估计预期信用损失间，那么通常是指相关金融资产可能发生现金流缺口所属期间。一般来讲通常是指预期信用损失的最长的期间，就应该是面临着信用风险最长的合同期限。合同期限当然包括那个续约的选择权了。合同期限也就说大白话，就剩余的期限。那么我们在3阶段法讲了第一阶段，那么第一阶段还记得吗？初始确认后，那么这个信用风险没有发生增加，对吧？好了，没有。那么这时候按12个月，什么是12个月的预期信用损失？我再强调，这个12月的预期信用损失千万不要狭隘理解那么也就是说，这里面指什么意思搞懂是指资产负债表日后12个月内，资产负债表日12个月之内可能发生违约事件，而导致金融工具在整个存续期内，看好了吗？在整个存续期内，你们老师不12个月吗？我说是12个月，是指资产负债表日后的12个月内可能发生的违约事件，而导致整个存续期的现金流量那个缺口的加权平均值那个值知道吗？而不是说12个月内的现金的缺口那个值。比如说举个例子比如说企业预计一项剩余期限为3年的债务工具，那在未来12个月内将发生债务重组，那么重组将对该工具整个存续期内合同现金流进行调整，不3年吗？对吧？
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所有的合同现金流调整，无论属于第1年、第2年、第3年啊，无论属于哪年的损失啊，记住都给我算作12个月内的，都给我算作12个月内的，知道吗？不是就12个月的，不是就12个月的啊，是指的就什么？是指的是可能发生违约事件而导致金融工具在整个存续期3年啊，3年的损失，无论属于哪年呢，通通都给我算12个月内的就可以了。所以3阶段法，第1阶段就这个内容啊。所以来看一下啊，我们前面所讲的啊，先看下面这个未来12个月预期信用损失，这个未来的前条件是信用风险没有显著增加，所以用未来12个月预期信用损失。那么如果显著增加了，那么指的第2阶段和第3阶段，那么这时候就应该考虑整个存续期的预期信用损失，整个存续期的，那么到底属于哪期的，分别算起可以了啊。好，特别提示，预期信用损失这个定义啊，是经过概率加权的啊，没有经过概率加权的叫信用损失。好，下面我们把这个内容再给大家整理整理，这块特别难懂啊。信用损失是按照原实际率折现的，主体根据合同应收的所有的合同现金流量啊，应收的与预期能够收取的所有的现金流二者之间的差额，即所有的现金短缺。好，那么叫信用损失。预期信用损失呢，那么是信用损失经过加权平均，那么以发生违约的相关的风险作为权重，不就考虑一个什么概率加权吗？对吧？好，那么紧接着什么是12个月的预期信用损失？所以12个月的预期信用损失是整个存续期的信用损失的一部分，代表报告日后12个月内发生的违约而导致整个存续期的现金短缺。那么这些短缺啊，这些短缺通通都给我算作12个月内。那么考虑该违约发生概率后的一个加权数，都算作12个月内。那么什么是整个存续期呢？那么是指金融工具整个剩余的预计的存续期内所发生的可能发生的违约事件而导致的预期信用损失。那么这是区别啊。好，下面看快速回答预期信用损失计量的示例，这个作为一个快速回答了解一下可以了啊。这个内容我以前没有讲过，那么现在讲一下。假定甲银行发放一笔100万的10年期的分期还本的贷款，考虑到那么具有相似的信用风险的其他金融工具的预期借款人信用风险以及未来12个月的经济形势前景，甲银行估计初始确时该贷款在后续12个月内发生违约的概率是 0.5%。此外，为确定自初始确认后信用风险是否显著已增加啊，那么甲银行还认定未来12个月的违约的概率的变动，要考虑未来变动啊，合理啊，近似于整个存续期的违约的概率变动，这是一个。那么如果违约的话，违约损失率是 20%， 这已知的啊。损失率干，那么一个违约概率 0.5%， 那么损失率告诉你 20%。 好，那么问计算该资产负债表日该笔贷款12个月的预期信用损失金额多少？那来吧。那么在初始确认后首个资产负债表日，甲银行预计未来12个月的违约概率没有变化，因此认为自初始确认后信用风险并没有显著增加。那么甲银行预计如果贷款违约了，将会损失账面价值的 20%， 那么也就是说违约损失率是 20%。 所以甲银行按照未来12个月的违约的概率 0.5% 来计量未来12个月的预期信用损失，来据此确认相关的损失准备。所以资产负债表日该笔贷款12个月内的预期信用损失100万元啊，我们前面给的100万元嘛，一共是100万元，对吧？好，100万元乘以违约概率 0.5%， 我就给一个档了啊，
那么再乘以损失率20%，算出这个0.1万。这是准则讲解中的一道例题。那么仅仅是一个了解就可以了啊，我用的是快速回答啊，了解可以了啊。好，下面我们再看一道计算分析题。甲公司21年末应收账款合计金额是1万万元，考虑到客户群由众多小客户构成，那么甲公司要根据代表偿付能力的客户共同风险特征，要对应收账款来进行分类。你把那些风险特征一样的、差不多的给组合在一起就可以了。而上述应收账款不包括重大融资成分，不包含重大融资成分，那么只能采用什么方法？简易的或简化处理方法。所以甲公司对上述应收账款始终按照整个存续期预期信用损失计量损失准备。这一块从这儿到这儿啊，从这儿到这儿这一大堆话，换个简单词儿，这叫做什么？叫简易方法或简化方法。甲公司使用预期天数与违约损失率对照表，确定该应收账款组合的预期信用损失。那么对照表以此类应收账款预计存续期的历史的违约损失率为基础，并根据前瞻性估计予以调整。在每个资产负债表日，甲公司将分析前瞻性估计变动，那么对历史的损失率还要进行调整同时还预计下一年的经济形势将恶化等等等等前瞻性后面都有。好，那么给了一个表格，这个数字是我在这儿编的第一个没预期，老师没预期你都得考虑。对了，不要认没预期就不需要提减值，没预期那我这儿1%可以吗？可以损失率那么预期的1到30天的刚过1天，刚过2天预期2天那么到30天的2%。好，接着看预期31天到60天的3%，预期61天到90天的4%，大于90天的5%。好了，那么现在假定应收账款1万万元当中，这6000万元给组合在一起了，这6000万组合在一起，那么剩下的假定没有发生信用风险好，那么我们算一下吧，没有预期的3000万乘以1%，算出了30。再往下接着走呢，那么1到30天的预期1到30天的账面余额是1500，乘以这个违约损失率，那2%算出来是30以此类推，算出109。这个109是整个存续期的所以什么叫整个存是余额？你明白了吗？所以这个整个存是余额。因此你在画丁字账户的时候坏账准备你算出的109是整个存续期内的所以一定是累计的金额是109，是余额，不是发生不是发生。那么如果给你个年初金额，比如年初金额是100吧，这好看数吗？那本年计提多少？我再补提9万不就完了？所以分录借信用减除损失，代记坏账准备，这意思。所以这样整个存续期，那么这个算出当然是余额了，好，下面我再看个案例。这个案例我想说一个事儿，就是以前我们国家执行的金融工艺准则和现在的新金融工艺准则，在这里头数字的变化是政策变更、估计变更。我想说这个问题。来 ，A 公司18年1月1号开始适用于新的金融工具准则。原金融工具准则情况下 ，A 公司应收账款按账龄分析法计提。那么1年内的1到2年、2到3年的计提比例分别这个数。执行新准则以后，按照我们刚才那道题吧，没预期的1%，过期的过期了，那么1天到30天的等等分别来算吧。那么又给一个比例那么这个比例调整那么由此增加了，比如增加了1000万，这1000万在这儿到底是政策变更还是估计变更？政策变更、估计变更
那么本案例讨论问题是针对新金融工具准则首次执行日。一看到首次执行日，大多情况下有可能是政策变更啊。首次执行日，金融自然减值的变化，而减值变化一般会被理解为会计估计变更，所以在实务中往往对这种变更，很多企业那么做的错误处理方法啊。是到底政策变更、估计变更产生疑问，所以新的金融工具准则下，对于减值确认计量的规定，在这里实际和老的准则相比较本质变化，已经发生损失模型啊，这个已发生损失，以前我们国家啊已发生，真的发生了，那个模型现在变成预期了，变成预期损失模型。从这里来看啊，从这里来看，那么减值方法发生了本质变化，所以应该是做什么政策变更，我认为合适。来吧，第一，接着解释啊，预期信用损失模型是单一的减值模型，原准则情况下，那么且要根据金融资产的类别啊，来应用不同的减值的估计方法，对吧？那么原来类型啊，原来老的准则是金融资产4分类，那么现在改3分类了。原来叫什么持有之道及可供出售金融，就原来的。那么新准则情况下，相同的减值模型适用于所有需要减值的金融工具。由于其合同现金流量特征仅代表本金和利息的支付，且持有金融资产啊，收取合同现金流量是相关业务的模式的一个必要特征。因此，预计信用损失模型的估计减值模型基础是以合同现金流量短缺和信用风险变动，而不是公允价值的变动。所以这块变化很大。以前老准则是要考虑公允价值变没变啊，公允价值减值了，那么要考虑提减值。那么现在不是，是以什么？是以合同现金流量短缺啊、信用风险变动来进行处理的。所以这就不一样。这样。预期信用损失的计量，在老准则情况下，那么且根据最可能出现的结果来估计金融资产已发生减值准备的金额，而不考虑违约的风险。在新准则情况下，预期信用损失是在金融工具剩余的存续期内预计的或预期的现金流量的短缺的现值啊。而对现金流量估计是期望值，要经过概率加权，即对现金流量金额和时间估计是以概率加权平均后的结果。所以预期信用损失金额将反映违约的风险，还有违约后产生损失金额和以前又不一样，本质差别啊。第三，预期信用损失的确认更为及时。老准则情况下，只有真的发生减值才提减值，对吧？所以其结果是企业即使已经预见到未来事项，对这个事项真的减值，但是在原准则情况也不考虑所以导致信用损失是延迟的新准则情况下呢，我们是预期信用损失法，所以在计量的时候所以初始计量的时候就应该考虑预期的信用损失，而且还有前瞻性等等前瞻性。所以这个前面延迟，后面呢这个内容是具有前瞻性所以根据上文分析，我们认为预期信用损失模型使得企业在确认和计量减值时所采用的原则不同，基础不同，会计处理方法发生了变化，所以属于政策变更，而不属于估计变更。所以在初次采用的时候，首次执行，那么怎么办呢？那么在这儿计入到当期的留存收益中去计入留存收益中去，可以了好，这是一个，所以它是政策变更，要追溯吗？要追溯了。